从没见过如此牛批的男人。为了解决冬天家里的取暖问题，仅用3分半就打造了一款多功能取暖炉。看到最后，我才明白什么叫真正的高手都在民间。只见男人在一块圆形铁板上画出记号，然后切割掉多余的部分，以此作为火炉的炉篦子。跟着在圆形铁板上临时焊接几根钢筋作为支撑，放入铁桶的内部，如此便可以将铁板焊接固定在所需的位置。完成了之后便拆除铁架，接着在另一块圆形铁板内裁切出个孔洞，孔洞之上焊接一根大号钢管延伸出来，表面同样的焊接钢筋作为支架，将其套入铁桶的另一端。固定的过程与之前一样，如法炮制就行。整个铁桶的顶部还需用一块钢板进行封堵。焊接的过程中，每道缝隙都必须焊接紧实，以保证整个取暖炉的气密性。在炉篦子的下方位置，按照一根方管的尺寸做出记号，随后切割出一个方形缺口，方管上则是裁切下一片，一端用铁片封堵牢靠，制作出一个铁盒子的造型。之后将铁盒子拼接在铁桶的底部，缺口需要与炉篦子对齐，作为清掏炉渣的通道。排灰口有了，就还需要一个进柴口，在炉篦子的上方切割出一个窗口，就可以放入木材燃烧。铁桶顶部再开个口子作为排烟口。接下来就是神操作来了，男人取来一卷空调用的紫铜管，将其盘在铁桶的外圈。紫铜管具有良好的导热性能，无论是空气调节还是水暖系统都能保持稳定性和可靠性。用铁片固定好了之后，切割掉多余的部分，以预留进出水口。完成之后的效果是这样的，有没有被小伙这精彩的创意惊艳到呢？下面男人又准备了一个大1号的铁桶，在桶身的表面画出掏灰口和进柴口的轮廓，然后按照标线进行切割。切割完成，在铁桶底盘焊接4根方形钢管，作为基础框架，框架上再固定4个万向轮，方便取暖炉的搬运移动。接下来便可以将小铁桶套入大铁桶中，套入的过程中需要与预留出的孔位一一对应。进柴口的位置还需焊接4块钢板，以形成一个内小外大的造型。表面再用荷叶固定一扇钢门，以方便开合。落灰口塞入一个钢管制作的抽屉，外面固定一个把手，这样清掏炉渣就变得更加的简单轻松。排烟口用2节钢管延伸出来，后面才能连通到室外。将多余的铜管切割去除，安装上对接头，就可以往2个铁桶之间的空档装填和沙。有没有老铁知道这些沙子的作用是什么？可以在评论区给大伙科普一下。沙子填充满了之后，取来一个热水器的内胆，中间贯穿一根大号钢管作为排烟通道，燃烧后尾气的余温便能进行2次利用加热开水。排烟通道也是巧妙地设计成山路18弯的样子，用以增加与空气的接触面积，提高加热效率。随后男人又在整个铁桶的表面喷上一层黑色耐高温自喷漆，防腐防锈的同时更具美观性。现在就可以将取暖炉的各个部件组装上去。排烟通道连通到室外，进出水口用软管连接储水桶，接着往桶内加满山泉水。现在就点火测试它的效果，可以看到柴火燃烧后火力还是相当旺盛的。表面放上锅具用于煮菜做饭，不一会儿室内的温度就达到了20多度，桶内的开水也已沸腾，真的是太实用了。真是不得不佩服男人精彩的创意和精湛的手艺。视频看到这里，虽说点赞是勤奋，不点赞是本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，着实不易，相信您看到这里不会吝啬一个赞的，万分感谢。大家觉得男人的手艺如何？如果满分100的话，您会给出多少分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本期视频就到这边，爱你们，么么哒。